大家好，我是明哥，今天给大家带来这个最新 AI 美女无人直播，单次直播2万加音浪。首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项目介绍啊，介绍就是这个是我的那个收益图，一晚上1.9万音浪。最近不是抖音的那种无人直播项目特别火嘛，然后本个项目就是让那些图新鲜感的人来付费购买我们的东西，然后就是我们在直播的时候，他们付费的话，我们会自动会截取到他们的付费信息，然后他们付什么礼品的钱，我们就给他放什么样的视频嘛。然后我们不收大礼物，这些那种小礼物的人，比如一个小心心1毛钱，他首充最低是1块是吧？抖音首充最低是1块，然后他1毛钱，1块钱能送10个小心心，然后他们基本如果有很多人的话，他们基本就是把这1块钱全送给我们，所以说我们就赚他们这1块钱嘛。要人流量多，就不花我们每米赚钱嘛。这下面我会就教大家无人直播间的搭建，还有如何开启直播，还有项目条件嘛。然后首先插一个额外区，添加屏幕上方移动联系方式，找我领取价值4980的人生自由合集，大家可以加一下啊。然后项目条件就是，第一个要设备，就是一台不卡的电脑。这个不卡是一个很笼统的概念，差不多就是，你有个独显就可以了。基本就是，如果笔记本电脑的话是不能，笔记本电脑的话，工作本是应该是不可以的，你得应该是个需要个，拯救者啥的，应该就可以开了。第二个就是账号，账号就是抖音500粉丝账号，而且能通过直播的电脑条件，直播的电脑条件。能通过直播电脑条件。第二个就是没有的话，你们可以来找我，我这边有可以刷粉丝量的，而且有粉丝却没有通过直播痕迹的也可以啊。第三个就是注意事项，注意事项的话，第一个就是注意开播晚上9点到12点之间，一天播2个小时就可以了，因为这个时候大部分都在休息时间，所以流量也会大一点嘛。因为你9点到12点那个时候不准大学生还是那些上班的，除非是就算有上夜班的人，他们有时候摸鱼的时候也会刷抖音来看到我们的直播。只要看到我们的直播，我们就可以，他只要点进来，我们是通过美女来吸引别人的嘛。所以说这个时间是最好的。然后这个项目主要是实操视频，所以说这个文本条件我就不给大家说太多了。然后咱们直接进入实操课程，好吧？